首先盆里面放入400克面粉，用180克的开水来和面，水呢要少量多次的加入，一边倒一边搅拌。先搅拌成这样的小面絮，加入2颗鸡蛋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1把葱花，把葱花搅拌到面絮里面，向里面加入10克的食用油，然后下手揉成面团，揉成一个偏软一点的比较光滑的面团，然后移到面板上，继续进行揉搓，揉搓成一个比较光滑的长条，切成6个等份的小面剂，把一个一个的小面剂整理圆润，搓得光滑一点，搓成这样子就可以。刚才和面的面盆里面再刷上食用油，把整理好的小面剂全部一个一个的放入盆里面，上面刷一层食用油锁住水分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醒面30分钟。小面团醒好以后，现在取出来，先按压成一个饼状，然后用擀面棍进行擀开，擀成厚度差不多3毫米。用小刷子刷一层薄油，上面撒上干面粉和食盐，撒上食盐增加一下底味儿。从一端切开，切出一个半径，然后从一端慢慢的卷起来，一边卷一边按压着中心点，这样饼就不会跑。把口捏合好，刚才捏口的底朝下，像一个锥字形向下按压，这样一个饼的成胚就好了。全部准备好以后，盖上保鲜膜，以免风干。从第一个饼胚开始，先拿出来。第一个经过了醒面的时间，它的延展性比较好，擀的时候也比较好擀开。电饼铛预热刷油，把饼胚放入上面，上面刷一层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把电饼铛开成最高档，盖上盖子焖10秒钟，里面定型进行翻面。小饼迅速的已经鼓起来了，再继续进行翻个面，烙至两面金黄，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小饼比较薄，也很容易烙熟。看一下这样的小饼非常的柔软多层，吃起来葱香味浓郁，非常的香，非常好吃。如果你喜欢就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、评论、留言、转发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